都打起精神，今天要迎接的可是咱们航空界的传奇人物，绝不能怠慢。是，董事长。顾机长，你可算来了，欢迎欢迎。开始。机长，欢迎你，欢迎你来我这里。大哥，刘董，这排场也太张扬了吧？这已经够低调了。你可是战机金刀号的王牌机长，光靠听觉就能发现飞机零件的隐患，还有上次跨国营救，你创下了最短迫降记录，功勋无数，多大的排场你都配得上啊！我来这儿就是为了想远离那些明星光环，踏踏实实做点事。明白，但以你的能力，坐我的位置都绰绰有余。真甘心在我们远航做一个小小的地勤？我觉得挺好，地勤不起眼，却是离飞机最近、最务实的岗位。有格局，走，先去办理入职。走。行。穿惯了战机飞行服，这身也不错。这人的背影怎么那么像我前男友顾潇啊？顾潇，还真是你啊！你怎么跑来做地勤了？地勤怎么了？工作不分贵贱。你就别自我安慰了。我是机长，你是地勤，咱们两个呀，一个天上，一个地下，区别自然是很大的。顾潇，你还带着我送你的情侣手表呢，你该不会对我念念不忘吧？抱歉，让你我只是戴习惯了而已。还嘴硬？我知道你心里有我，不然也不会特意来机场工作的。我知道你是想和我复合，对吧？复合？你想多了。我懂，男人嘛，总要有点面子的，嘴上说的和心里想的往往是两回事。李飞，你这自我感觉良好，觉得全天下男人都爱你的毛病，能不能改改？我来机场工作，纯粹是个人职业选择，和你没有半毛钱关系，也从来没有想过要和你和好，明白了吗？顾潇，你就别装了，你出去打听打听，我李飞啊，可是航空公司的优秀机长，追我的人可是从塔台排到了航站龙呢。无论是颜值还是能力，我都是你找女朋友的天花板级别存在。你心里啊，是不可能没我的。真是自信过头，随你怎么想。顾潇，你就承认吧，你心里面还有我。这样，给你个表现的机会，把我的飞行箱送到机上去。你有手有脚，自己拿，别耽误工作。你，李飞，航班要起飞了，我们一起走吧。顾潇，顾潇，你也在机场上班，我们三个可真是太有缘了。之前是同学，现在是同事，见到你，我可真是太开心了。哎，周梦田，你看看你那不值钱的样子吧，之前就是顾潇的小跟班，现在变成舔狗了。可惜啊，顾潇来这工作就是为了要挽回我的。你别胡说。李飞，醒醒吧，我和你早就结束了，我现在对你没有任何兴趣。飞机马上就要起飞了，你还不走？难道是让300名乘客等你一个机长吗？欲擒故纵，顾潇，我倒要看看你还能装到什么时候。塔台 SK3366，请求启动。不对，启动声有杂音，是李飞那班 SK3366。
顾潇，我就说你心里还有我，我这刚上飞机，你就忍不住联系我了。李飞，你的飞机发动机存在严重安全隐患，立刻停止起飞，实行检修。顾潇，你开什么玩笑？我这飞机所有数据都检查过，没有任何问题。顾潇，我提醒你，我正在执行飞行任务，想追我就排队，这种下作的手段只会引起我的反感。我没开玩笑，你要是真对工作负责，对机上300名乘客的生命安全负责，就立刻停飞。我的飞机好得很，我凭什么替你指挥？启动声音不连续，这是发动机故障的典型征兆，我绝没有听错。听出来的？你以为自己是神仙儿啊？顾潇，为了让我多看你一眼，连这种烂借口都能搬得出来，真是让我觉得可笑又可悲。我都替你感到尴尬。想复合又拉不下来脸，非说飞机有故障，顾潇真是越来越拎不清了。李飞，顾潇不是那样的人，万一飞机真的有问题呢？要不我们还是申请停飞核查一下吧。停飞？你动动脑子行吗？他不过是个底层地勤，他懂什么是飞行吗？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男人就是犯贱，越得不到就越上头，想跟我和好，没那么容易。喂，顾潇，怎么了？梦田，飞机发动机声音异常，我现在正赶去塔台查看具体数据，你一定要阻止李飞起飞，千万不能冒险。顾潇，你有完没完？当初主动分手的是你，现在死缠烂打的还是你。我告诉你，我们之间没戏了，你死了这条心吧，你别再打过来了。周梦田，不许再接他的电话，更不许替他说情。想做我男朋友，他还不够格。李飞，你可能真的误会了，顾潇他可能真的只是担心飞机的安全问题，你想多了，没有别的意思。周梦田，你还真是又傻又天真啊，一点都不懂男人的心思。顾潇做的这一切，全部都是为了引起我的注意。顾潇的听力异于常人，之前在学校的时候，他就能听出各种发动机的细微故障。我相信他的判断，我们还是……周梦田，他到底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？你这么帮他说话？我是机长，我说了算。今天飞机必须起飞。塔台 ，SK3366准备就绪，请求前往跑道。SK3366允许前往跑道。果然有问题，数据波动和我听到的杂音完全吻合。我是塔台主任刘行元，你是哪位？敢擅闯管制室，懂不懂规矩？我是新入职的地勤顾潇，李飞驾驶的 SK3366，飞机发动机数据异常。你看那个波形，存在明显的故障隐患，绝对不能起飞。地勤，这飞机的检修和调度应该不在你的职责范围内吧？保证飞行安全是每个航空人的职责，飞机有安全隐患就和我有关。飞机有没有问题，还轮不到你来评判。安全起见，我先问问机组情况。李大机长，塔台监测到你飞机的发动机数据有些波动，还请核实下情况。数据真的有问题，李飞，顾潇的判断不是空穴来风，我们还是停飞检查吧。停飞？这可是全新波音737，机龄才3个月，绝对没问题。刘主任，数据波动应该是信号干扰，你放心。那就好，你是我们公司最优秀的机长，我相信你的判断。刘主任，您向来对我100%信任，今天怎么这么多疑？还不是来了一个新地勤，跑到塔台胡闹。我对你是关心则乱呐。新来的地勤，难道是顾潇？刘主任，那个就是我前男友，对我余情未了，故意用这种方式在我面前找存在感的，你别搭理他。好，我知道该怎么做，你安心起飞。李飞，
你现在强行起飞，是拿机上300条人命做赌注，任何微小异常都有可能是安全链条上的第一道裂痕，这是作为机长最基本的职业底线，你难道不懂吗？顾潇，没想到我的拒绝反而激发了你的征服欲，我们之间身份悬殊，别再对我死缠烂打了，我们不是一路人。李飞，我发誓，我对你没有任何想法，更不存在什么再续前缘的念头。我只希望你能正视飞机的安全隐患，别拿生命当儿戏。顾潇，你别嘴硬了，你越是这样，我越觉得你心虚。要是真对我没感觉的话，又怎会一次次追着我不放，费尽心思想引起我的注意？李飞，顾潇不会感情用事，飞机有安全漏洞，这绝不是小事儿，我们还是相信他吧。听他的，我飞了5年，安全飞行破10000小时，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。我听他一个小地勤，以后我怎么飞？顾潇，我知道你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挽回我。我告诉你，我是身负重任的机长，没工夫陪你这个小地勤在这浪费口舌，赶紧滚，别影响我开飞机。塔台 SK3366 已进入跑道，请求起飞。不能起飞！你竟然敢乱下指令！你以为你是谁 ？SK3366，塔台收到，可以起飞。顾潇，一个男人最大的优点就是知道该如何放手。像李飞这么出类拔萃的女人，你根本配不上来，你也没有资格在这胡闹。行，我没有资格管你们，那我就找有资格的人来管。刘董，李飞驾驶的 SK3366存在严重隐患，他和塔台执意要起飞。您作为公司董事长，真要发生了事故，担得起这么大的责任吗？立即下令拦截，再晚就来不及了。刘董，顾潇，你不会是给我们刘董事长打电话吧？想让他帮你拦住飞机？没错，就是。董事长真的肯出面吗？那太好了，这样我们就能避免危险了。顾潇，你为了挽回我，竟然撒这种弥天大谎！董事长日理万机，连你是谁都不知道，怎么可能搭理你这种小人物呢？顾潇，我看你就是被李飞拒绝，觉得没面子，才在这装腔作势，别在这儿自导自演了。是不是真的？你们马上就知道。好多地面车辆，跑道被拦截了。顾潇没有撒谎，我没有救了。主任，跑道被拦截，飞机飞不了。李飞，别担心，地面上的障碍我替你清扫干净。顾潇，你到底是谁？刘董为什么会听你的指令？刘董听我的，不是因为我是谁，而是因为我说的话科学有依据，他没理由不听。哼，别以为你糊弄得了刘董就万事大吉了。这架飞机要起飞，你根本拦不住，我有的是办法解决。我以塔台主任的最高身份命令，所有地面拦截车辆一律撤出跑道，违反命令者一律做停职处分。刘星远，你连刘董的指令都敢违抗？忘了告诉你，我除了是塔台主任，还是刘董的亲侄子，我们是一家人。就算我不执行他的临时指令，他也不会把我怎样。车辆怎么都撤走了？这是怎么回事？主任，你太给力了 ！SK3366，请求立即起飞。SK3366可以起飞，注意保持航向。李飞，拿出一个机长该有的专业态度。现在停飞，还有回头路。等飞机起飞后，故障爆发，就是机毁人亡的惨剧。再后悔，就真的晚了。够了，顾潇，别像狗皮膏药一样粘着我。想拦我的飞机，你还不够格。给我摁住他，别让他在这捣乱。李飞，你听我说，一定不能起飞啊！李飞，身为机长，我们身上肩负着所有乘客的生命安全，严谨是我们的第一守则。我赞同顾潇的说法，我们不能冒险起飞。郑梦田，别摆出一副大义凛然的样子。我是机长，你是副驾，
今天必须按时起飞。顾萧，你就在地面啊，好好仰望我吧。我的高度，你一辈子都达不到的。引擎内部熄火，故障已经爆发了。顾晓的判断没错，我们必须马上联系塔台，请求紧急救援。一点小故障，用不着大惊小怪，我能稳住机身。发动机温度超标，故障正在扩散，继续飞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快让李飞返航，快啊！李飞，你现在什么情况？机身能否保持稳定？刘主任，现在情况十分危急，必须马上准备消防和医疗救援。我们请求立刻返航。周梦田，闭嘴！刘主任，只是一点小状况，我能解决。好，我相信你的能力，我在地面随时支援你。李飞，这条航线还有很远，我们谁都不能保证能顺利抵达目的地，我们还是返航吧。鬼什么鬼！立刻启动备用系统，把发动机推力推上去，继续航向。飞机总算平稳了，我们总算暂时逃过一劫。我就说，我开的飞机出不了大事。李飞，你以为这样就能稳住了吗？备用系统最多撑15分钟，等故障彻底爆发，连迫降的机会都没有，到时候就是机毁人亡。顾萧，你连飞机都没有开过，少在这危言耸听，别以为随便说说就能让我服软。顾萧，别在这扰乱军心。李飞，立刻下降高度，减速，这是最后的机会。顾萧，我已经跟你说过很多次了，感情是感情，工作是工作，我们两个已经分手了。你现在这种装内行的行为已经过界了，只会让我感到恶心。别以为全世界都围着你转，我郑重警告你，没有我的引导，你和机上所有人都不可能安全落地。你的引导，让你一个地勤指挥我开飞机，那才是把所有人往死路上送。把他带出去，别在这生事，扰乱我们工作。等等，刘主任，刚才是我态度不好，判断是有失误。早听说你经验丰富，本事过人，求你给我个机会，让我留在这儿学习，我一定保持安静，绝对不乱说话。算你识相，再多嘴，我立刻把你开除。哼。飞机随时可能失控，你想办法支开李飞，我帮你引导飞机躲避危险，争取迫降时间。李飞，乘务长说靠舱有位乘客身体感到不适，让你去安抚一下。好，飞机先交给你，我去就回。顾晓，我会全力配合你，我们一起想办法让飞机安全落地。好，立刻将高度降至3000米，航向转西北，保持低速航行。
调整完毕，有顾潇在，我心里踏实多了。赵梦田，你故意撒谎是不是？客舱根本就没有什么事。不好意思啊，我看错信息了。长点心吧。现在飞机一向平稳，你为什么突然转向减速？李飞，你看那儿，那是低空乱流带。要是刚才我们没有及时调整，就会坠入乱流中心，飞机会被直接撕裂的。太险了，就差一点，后果简直不堪设想。行啊，赵梦田。看来你跟着我这些年没少偷师学本事啊！偷师？明明是顾潇引导的好，要是听你的就死定了。这种乱流连气象雷达都捕捉不到，你是怎么知道它存在的？经验罢了，或者你当我神算子？专心点儿。你调这速度也太过保守了，照这进度，我们根本无法准时到达目的地。谨慎一点总没错，我们现在用的是备用系统，不能再冒险加速了。你懂什么？现在机身平稳，天气良好，能有什么问题？我飞了这么多年，每一趟都是准时抵达，没有出过什么错。塔台 SK3366 申请加速航行，按照原定时间抵达。主任 ，SK3366 申请加速航行。同意加速，让李飞按照自己的判断来。他的技术我放心。不能加速 SK3366 允许。不能加速。顾潇，你又搞什么鬼？飞机的安全已经到达临界点，加速只会引发2次故障，导致更快坠机，绝不可以加速。顾潇，求稳谁不会？能在压力下准时抵达才是真本事。我李飞的优秀可是有目共睹的。不然你也不会对我念念不忘，现在还死缠烂打。念念不忘，别往自己脸上贴金了。李飞，我认真警告你，别让飞机上300条人命为你的盲目自负陪葬。顾潇，不要再用你的无知挑战我的底线，再在这里捣乱，我立刻让保安把你拖出去。你，李飞 ，SK3366 允许加速。有什么情况，请向我汇报。李飞，安全比准时抵达更重要。顾潇说的对，我们不能冒险加速。对什么对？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爱慕顾潇，就故意帮着他说话。你越是这样上赶着巴结他，就越讨不得他的欢心。赵梦田，跟我比，你还是差远了。李飞，顾潇能力非凡，值得我尊敬和信任。但我现在走来念，纯粹是基于个人素养，没有任何个人情感。赵梦田，没人能阻止我加速，你不能，顾潇更不能。塔台 SK3366 正在遭遇灾难性危机，正在紧急下降，请求优先着陆和紧急引导。塔台，真被顾潇说中了，李机长不听劝告，飞机故障爆发了，发动机失效了，这下坠速度绝对是毁灭性的。完了，全完了，公司几10年的安全成绩全毁了。这300名乘客的性命，哎呀！李飞，保持镇定，请报告你现在的高度和位置。机场西北80海里，高度3000米，还在掉。听我说，以你现在的状态，绝无返回机场的可能。在你正前方9点钟方向有一片河滩，相对平坦，立刻选择迫降，这是你唯一的生路。不行，系统失灵了，现在完全不听使唤。我有办法，听我指挥，我来引导飞机降落。顾潇，你是想趁着生死关头卖好，让我跟你复合，对不对？我告诉你，不用耍这种手段，我不需要你的同情和帮助。李飞，你给我清醒点儿！我3番2次阻拦你，提醒你，从来不是为了纠缠私情，只是为了飞机上300多条人命。现在情况危急，我必须出手，这是责任，不是算钱。就凭你一个底层人员，也想救下所有人？你脑子是不是进水了？能说出来这种疯话？我比任何人都清楚自己在做什么。我有多年飞行及专业救援经验，曾在绝境下救过无数人。只要你听从我的指令，我保证能带所有人脱离危险。顾潇，我算是见识到了，男人为了挽回女人能有多不要脸。你在我面前逞强，连这种鬼话都敢编，也不怕牛皮吹破
说的都是真的。刚才飞机差点闯入乱流带，不是我有先见之明，全靠顾潇的引导，我们才能化险为夷。你要相信他。我相信他算个什么东西？我身为公司顶尖机长，有能力自救，更有能力救所有人，轮不到他出手。李飞，你有多少本事，你自己心里没有数吗？别让所有人为你一个人的判断买单，这后果你承担不起。你胡说什么？李机长的出色毋庸置疑，他的经验就是最硬气的底气。这次这个坎儿，他一定能带大家迈过去。人命当前，你的相信值几个钱？能挡得住失控的飞机，还是能护住所有人的性命？你，李飞，顾潇对故障的判断，还有对飞机的了解，还有他的领导能力，绝不是一个正常地勤的水平。就算是为了飞机上所有人，你就让他试试吧，这是我们唯一的希望了。赵梦天，你少在这帮他说话，我现在就让你看看什么叫做力挽狂澜的本事。接下来切断火源，降低推力，航线180度，对准河滩，准备迫降。李机长临危不乱的样子，真是飒爽，真不愧是我们的门面机长。李飞，海上气流多变，你的操作方式太过冒险，绝对不能执行。顾潇，你是怕我太优秀，显得你无能，配不上我是吧？我和你本来就是云泥之别，想追我，你本来就配不上。张梦田，立刻配合我的指令进行操作。李飞，我和顾潇的意见一致，这个方法太冒险了，我们再想想别的方法。张梦田，就不配合机长指令，你这副机长的位置是不想要了是吧？行，你不操作，我亲自来。哼，你看吧，谁说我不行了？飞机现在已经平稳了。李机长，你真是太牛了，简直是航空界的传奇，我真是太佩服你了。危难关头还能如此从容自信，这才是硬实力。还是李机长有本事，这下我们都有救了。救不了，这只是平稳的假象。飞机不仅不会平稳落地，还会像石头一样掉上去，然后凌空解体，然后凌空解体。顾潇，你是不是看李机长凭借自己的实力化解了危机，心里不服气？你这种小人，给李机长提鞋你都不配，想跟他复合，做梦去吧！复合不成，故意给李机长使绊子，这小子也太黑心了。再什么怨怼，也不能拿飞机安危当儿戏啊，这太过分了。风平浪静只是暂时的，你现在听我的，还有挽回的余地。顾潇，你已经亲眼看到我的实力了，太过优秀不是我的错。你一再说这种话，就是想处处压我一头，让我回心转意跟你复合。只可惜我早都已经看穿了，别装了行不行？你真是冥顽不灵。李飞，顾潇对于异常气流还有飞机极致的判断从未出错，我们不能赌，应该同意他的说法。赵梦田，你是不是被顾潇给洗脑了？他连驾驶舱都没进过，哪懂什么高端操作？你到底是我的副驾，还是他安插在我身边的眼线啊？李飞，我这是基于专业的判断和对生命的敬畏，不掺杂任何个人情绪。用不着你的判断，我相信我的技术。还有最后5分钟，飞机就能平安抵达河滩。等你平稳落地，我给你开最好的香槟，为你庆功，庆祝你这载入史册的飞行。庆祝？你们一意孤行，不听劝阻，这样下去只会酿成史上最惨的空难，顾潇，飞机在我的操作下已经平稳前行了，我看你就是求爱不得反身鹤，见不得我过得好。飞行平稳，你这虚假的平静连1分钟都维持不住。好，我把话给你撂着，如果飞机不能安全降落，我就立刻辞职，把机长的位置让给你，我再当众给你道歉。这机长位置我根本不稀罕。李机长，别跟这种小人废话，等你5分钟之后平安落地，我看他还有什么资格在这儿叫嚣。李飞，来不及了，快按我说的做，将右侧发动机推力推至极限模式，还有一线生机。顾潇，我就是最顶尖的机长，飞机只会在我的操作下完美降落，你少啰嗦。这不好，机身结构受损，马上就要解体了。不可能，这跟我想的完全不一样，怎么会这样？这跟我想的完全不一样，怎么会这样？不好，飞机马上要坠海了，距离海面还有不到500米。竟
这轮冲击太强，完了，没救了。这种局面，就算是神仙也救不了。唉，李机长这趟怕是凶多吉少啊。李飞，这是最后的机会，我来引导你们脱险。照做。顾潇，我都没把握的事情，你一个地勤又能怎么样？是在演英雄救美吗？都这种时候了，你居然还在耍复合的伎俩，真是让我觉得可悲又可笑。还有最后10秒钟，李飞，别执迷不悟了。你不用接我，没用的。怎么办？顾潇，飞机马上要追海了，没有时间犹豫了。赵梦田，快将右侧发动机推力推至极限模式，快！好。我是机长，我不允许这么做，你这样会毁了飞机的。住手，李飞，我不能让所有人都因为你的狂妄自大而送命。4、3、2、1、4、Pull up， 3、2、1。Pull up，Pull up。顾潇，成功了，飞机没有坠海，也没有解体，暂时平稳了。天啊，顾潇做到了，他真的护住了所有人，太不可思议了！我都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刚才那操作简直神了！我去，这哪是飞行啊，这简直比电影特效还要震撼！顾潇，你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刘主任，不用问他，他就是运气好，瞎蒙的，根本没有什么真本事。我可不是蒙的，我是利用气流阻力，简单说，是将飞机硬生生掰回来。你说的这些都是什么呀？我都没有听说过。这是战斗机在绝境当中的保命技巧，民航客机的操作手册里根本就没有啊！你怎么会？很难吗？对我来说，这只是基本操作。怎么，你不会啊？顾潇，别得意得太早，你刚才的操作已经超过这架飞机的承受极限了，不出1分钟，成力结构就会撕裂。你这不是救人，是让所有人死得更快。什么？李飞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这操作真会毁了飞机？当然了，这是航空工程常识。顾潇，他这就是在瞎折腾啊！顾潇，飞机真的还没有脱离危险吗？放心，这款波音737的发动机推力比官方标注的高出15%，机身结构也经过特殊强化。我刚才的操作刚好在它的安全边界之内，不会有问题。顾潇，你怎么会知道这么清楚？这些细节连我们技术人员都不知道。你肯定是为了显摆自己多厉害，胡编乱造的。没错，这些机密数据你怎么知道？为了圆谎，你还真是无所不用其极啊，顾潇。当年这款发动机的军方试飞测试是我在西北试飞基地亲自完成的，没人比我更清楚它的极限在哪里。什么？军方测试员？顾潇，你到底是什么人啊？我什么身份不重要，倒是我记得你刚才倒是说，如果你没有稳住飞机，就主动辞职，把机长的位置让给我，还要给我诚心道歉。说了又怎么样？这个机长的位置给你，你敢接吗？这个位置我还真看不上。你简直是不知天高地厚。顾潇，你别太过分了，就算凭运气救下所有人，也不是你狂傲的资本。我可没狂，是李飞自己当众许下的承诺，做人就该如此，更何况机长更应该言出必行。李飞，你确实说过那样的话，我们所有人都是见证人。为了你的信誉，也为了你能正视自己的问题，快向顾潇道歉吧。顾潇，我可以道歉，但别以为自己保住了飞机就有资格跟我复合。我告诉你，门儿都没有。还真是脸大，谁要跟你和好？我只求你离我远远的，别给我添乱。李飞，你赶紧道歉吧。顾潇，对不起，我不应该因为你当初主动提分手，就记恨你、刁难你，也不应该不听你的劝阻，执意起飞。是你出手救了大家，我不配为机长，希望你可以不计前嫌，原谅我。李飞，你终于说了点像样的话，现在我懒得跟你计较。
立刻听我的指挥操作。我凭什么听你指挥？因为只有我才能带所有人平安落地。想活命就按我说的做。顾潇，别以为自己有多了不起。等飞机落地，我一定会上报你严重违纪，让你彻底滚出航空界，看你还怎么嚣张。行啊，还有1分钟落地，我等着。1分钟？迫降的目的地明明是河滩，还有3分钟航程啊，怎么会只有1分钟？谁说要降落在河滩？啊？不去河滩，那去哪儿？绝境谷啊！绝境谷那地方连鸟都飞不进去，更别说我们这么大的飞机了。你让我们进去，就是死路一条。顾潇，你是嫌所有人死得不够快吗？绝境谷那地方根本不适合迫降。正相反，我改迫降地，就是为了救所有人。现在燃油马上耗尽，机身受损严重，必须1分钟内迫降。去河滩要3分钟，等不到地方就会人机尽毁。你胡扯！绝境谷就是绝地，我绝不会配合你。说的冠冕堂皇，无非就是显得你多有能耐。顾潇，我相信你，我知道你不会拿大家的命开玩笑的。你尽管下达指令，我全力配合。你疯了吧，赵梦田？这是自寻死路，你怎么也跟着胡闹啊？李飞，现在只有他能救我们了，与其坐以待毙，不如选择相信他，这是我们唯一的出路了。好，赵梦田，立刻调整航向至东北60度，立即切入绝境谷航线。不行，我绝不允许你们把飞机开到绝境谷，胡作非为。李飞，你别胡闹，再耽误就真的来不及了。是你在胡闹！我现在就要拨乱反正，你让开！不好，飞机彻底失控了，正在加速下坠。赵梦田，立即搞定李飞，再这样争执下去，飞机就会在空中解体，所有人都得死。不行，你和赵梦田蛇鼠一窝，同流合污，我是绝对不允许的。顾潇，你就等着法律的审判吧，这么多条人命，你赔不起。赵梦田，3秒后立即执行操作，没时间了。不行，你想跟我复合，做你的春秋大梦吧，我就算是死，也不会让你得逞的。趁现在，赵梦田，立即执行。Terrain。没死，我没死，我操，飞机安全着陆了。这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我从业这么多年，从没见过这样的奇观。你是怎样做到的？太牛了，太魔幻了！刚才我都以为要见证史上最惨烈的空难了，真是命悬一线啊！顾潇，谢谢你，是你救了大家。我有一个疑问，不是说绝境谷连鸟都飞不过去吗？怎么我们的飞机过去还会安然无恙？你说的没错，鸟确实飞不进绝境谷，因为谷口狭窄，那里常年刮着强乱流，鸟类贸然闯入会被直接撕碎的。但鲜少有人知道，谷口乱流其实是一道天然屏障，穿过它，后面山谷里藏着一片平整的缓冲屏，能极大抵消飞机迫降时的冲击力，是个绝佳的临时迫降点。这地形信息，航空资料里根本就没有记载，你怎么会知道？哼，李飞，你要学的还有很多。这里是我以前执行任务偶然发现的，所以清楚它的真实地形。执行任务，顾潇，你不但飞行技术远超他人，还熟悉这种绝密地图，这绝对不是一个普通地形能做到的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我是谁不重要，飞机能够平安着陆，所有人都能安然无恙躲过这场空中浩劫才是根本。李飞，现在你该懂了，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。顾潇，你不过就是满嘴跑火车，全靠运气罢了。真有本事，你怎么会甘愿做一个不起眼的地形啊？就是，差点被你装模作样的样子给唬住了。像你和李飞这种有眼无珠的人，就算真佛站在眼前，也认不出来。
罢了，事了了，我就先走了。敢说我有用无诛，你给我站住！你就是顾潇吧？我们是这趟航班的乘客，听说是你救了大家，我们大伙特意在这等待，就是为了当面向您道谢。是啊，飞机此次失事，我们大家都以为必死无疑了。要不是你在关键时刻力挽狂澜，我们根本不可能好好站在这儿。您的大恩大德，我们终身难忘。我不过是略尽绵薄之力，不值一提。唉，您太谦虚了。当时机舱混乱，大家都看在眼里，要不是您，唉，恐怕后果不堪设想。大家别被他骗了，救你们的根本就不是顾潇。哎，不是，你谁啊？你凭什么这么说？就是，不是他，还能是你啊？难道是你救了我们？没错，我是本次航班的机长李飞。飞机失事时，是我临危不惧，多次逆转危机，也是我救了大家。是他？难道是真的？李飞，你在撒谎！救人救机的明明是顾潇，我全程都看在眼里。我说的绝无半句虚言。你这话还真是好笑。顾潇不仅没有功劳，这次的危机说不定也是他一手造成的。李飞，你开飞机没什么本事，抹黑人倒是一流。我现在就当着大家的面，好好揭穿你的阴谋，让大家好好看看他是如何利用职务之便，提前在我开的飞机上动了手脚，然后借着飞机出事时对我英雄救美，就逼我回心转意，跟你复合。如果这是真的，也太有心机了吧！为了追一个女人，不顾全机人的性命，这也太狠了吧！想象力真是丰富，不去做编剧，真是可惜了。我要是真对飞机动了手脚，又何必三番五次地阻止你起飞？还不是你自己玩脱了，怕承担不了后果，所以才来阻止我。要不是我能力出众，稳住了飞机，现在你早就是双手沾满鲜血的杀人凶手了。李飞，根本不是这样，这全都是你龌龊的揣测。揣测？我说的可都是事实。赵梦田，你这么袒护他，该不会他做的这些事也有你的一份吧？我没有。李飞，少在这污蔑人了。既然你非要颠倒黑白，那我就让大家看看什么才是真相。顾潇，对不起，我不应该当初你主动提分手，就记恨你刁难你，更不应该不听你的劝阻，执意起飞。是你及时出手救了大家，我根本不配做机长，希望你不计前嫌，原谅我。我听明白了，救人的明明是顾潇，你不仅冒领功劳，还因为分手怀恨在心，道德太过分了。颠倒黑白，污蔑好人，你这人坏透了。我没有，这录音是假的，大家别信。大家都听得一清二楚，是我救了所有人，而你作为机长，不仅未尽到职责，还在紧急时刻阻碍我救人，置全机人性命于不顾。我不是，你胡说！我胡说？你不听劝阻，执意起飞，中途强行加速，还试图干扰飞机落地，你自以为是，刚愎自用，早已涉嫌严重违法乱纪。我没有那么做。违法乱纪的不是李飞，是你顾潇。李飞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刘主任。各位，我是机场塔台主任，有些事情我必须公开说明。顾潇作为一名地勤，擅闯控制室，在危机时刻干扰机组的专业判断，已经严重违反了航空安全条例和管制规定。刘星远，你这编故事的能力跟李飞天生一对儿啊！刘主任，要不是顾潇及时发现问题，拼尽全力帮助飞机脱险，飞机不可能安全着陆的。你怎么能颠倒黑白，说出这种话呢？我说的都是实情，你不要被他蒙蔽了。赵慕田，
你身为副机长，和顾潇里应外合，擅自更改飞机操作，都自身难保了，还在这袒护他。你有什么事冲我来，别找孟田的麻烦。你还在这护着他呢？怎么追不到我就更换目标了？李飞，你别胡说，我和顾潇清清白白的，绝对没有任何私情。清白？我已经报警了，你们两个谁都别想逃脱。等着法律的制裁吧。我们接到了报警，这里发生了什么事？警察同志，我要检举顾潇作为一名地勤人员，在没有管制执照的前提下，干涉管制员的工作，还强行引导飞机飞行，已经严重违法了。先生，请跟我们走一趟，配合调查。等等，警察同志，顾潇他虽然没有管制员执照，但他成功引导飞机落地，在危机时刻拯救了全机组人的安全，在场的乘客都可以作证。对啊，警察同志，是这个小伙子救了我们大家，他是好人，你不能带他走啊。是啊，就因为一张执照就要抓走救了几百条人命的英雄吗？这不寒了大家的心吗？是啊，是啊，对啊，是啊。你们不必替他辩解，他既无管制员执照，又违规引导飞行，事实清楚，这种人理应受到制裁。没错，这小子狂妄得很，今天必须给他点教训。警察同志，快把他带走！慢着，你的意思是，我只要有管制员的执照就行？没错，可你就是个地勤，能拿出什么执照？我看他呀，拿出个吹牛大王执照来还差。顾潇，你还是赶紧认错吧，不然一会儿只会更加丢人现眼的。你们太过分了。没事，不就是管制员执照吗？你们看，这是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真的是管制员执照？怎么回事？他怎么会有管制员执照？这很稀奇，我拿到这张照的时候，你们还不知道在什么地方摸爬滚打呢。警察同志，你们看，顾潇他有正规证件，你们不用带他走了吧？就是一本管制员执照而已，根本抹不了他的全部过错。他没有飞行资质，凭什么下达飞行建议？没错，你又不是机长，又没有飞行执照，凭什么干涉飞行操作？无论如何，是顾潇救了大家，是不是机长，有没有飞行资质，有那么重要吗？当然重要了，他没有飞行执照就擅自干预飞行，这种人根本就是把乘客的安全当作儿戏，必须得严惩。不让他长点记性，以后指不定闯什么大祸呢。不就是飞行执照吗？多大点事儿啊！哼，装的倒是挺轻松的。10头牛都被你吹上天了，我看你就是在硬撑。顾潇，别吵闹，实在不行，我陪你跟警察走一趟，我们把事情说清楚，一定会没事的。别担心，睁大你们的眼睛看清楚，这是不是飞行执照？这一定是假的，这绝对是假的。有管制员执照，又有飞行执照，还情愿当一个地勤，哼，谁信呢？你们可以一意孤行，但这些证件的真实性毋庸置疑。顾潇，你少得意，我现在就查证，看你还能装多久。敢办假证糊弄人，等会儿就等着哭吧。顾潇，没事的，如果我的身份能洗白，不妨让大家看看着办。我查过了，全球飞行人员资料库里根本就没有顾潇的信息，也就是说明你的飞行执照是假的。你这个冒牌货，装不下去了吧？我的飞行执照早就超出了普通查询系统的权限，你的手机自然查不出。顾潇，都到这个份上了，你还在装，有意思吗？你以为说几句大话我就能高看你？你就算吹得天花乱坠，也还是改变不了你是一个冒牌货的事实。既然你们不见棺材不落泪，
那我就让你们看看我到底是谁。什么？你是特级飞行人员？顾潇，你在开玩笑吧？人家可是行业内的塔尖人物，你不过就是跟他重名，居然还敢冒充别人的身份。也不撒泡尿，照照镜子，敢冒充这种功勋飞行员，你是不想活了吗？顾潇，我就知道你能力出众，绝对不是一般人。赵慕田，你还真是个傻白甜啊！他说这话你都能相信？我相信顾潇，他在危机时刻的临危不乱，还有面对险情时的雷霆手段，绝对配得上特级飞行员的素养。说的比唱的还好听，不就是一个报纸吗？又能证明什么？你们还真是油盐不进。看好了，这份荣誉证书记录着我每一次空中救援任务的功绩。这份奖章是最高指挥官授予我的功勋奖章，这些足够证明我的身份了吧？顾潇，我真是没想到啊！你不仅模仿他人，居然还敢伪造证书，你居然作死做到这种地步！就你拿出的这些破烂玩意儿，除了能证明你狂妄自大，还能证明什么？你们信或不信，我并不在意。我今天证明身份，只为清白。是不是真的？你们说了不算。检察同志，麻烦核实一下这些证书和奖章。证书和奖章都是真的，你是为国家做出贡献的人，冒犯了。你们走。顾潇，之前都是误会，我没想到你真的是特级飞行员，我们复合吧，好吗？啊！李飞，你刚才不是还看不上他吗？你懂什么？顾潇可是飞行界的顶尖人物，有能力有名望，我不选他，我傻呀！你，顾潇，我们重新开始，好不好？啊！不好意思，我早就说过，我对你没兴趣。不好意思，我早就说过，我对你没兴趣。凭什么？我哪里配不上你？你凭什么拒绝我？你自视过高，听不进去任何不同的声音，这样不值得我的心，更配不上我的眼光。顾潇，连李飞这样的你都看不上，你也太不识抬举了吧！你一个小小的地勤，你拽什么？地勤怎么了？我是脚踏实地的做事，我觉得挺好。职业没有贵贱，请你们尊重。尊重？哼，顾潇，你这个地勤也不是想做就能做的，我现在就开除你。开除？你怕是没有这个资格。没有这个资格？我叔叔刘总马上就过来，他开除你，够资格了吧？刘董，我救了一飞机的人，他感谢我还来不及，怎么可能会开除我？你狂什么狂？你以为特级飞行员了不起啊？就这些破烂玩意儿，在他眼里就是垃圾。我现在就住手！住手！叔，你可算来了，就是这个顾潇屡次顶撞，不服从管理，你可得替我做主啊！刘董，顾潇目中无人，擅自干预飞行，这种人公司不能用。是太过分了。对，叔，你抓紧开除他，我1秒钟都不想看见他。你让我开除他？对，他就是公司的毒瘤。该走的人是你。叔，我是你侄子，你怎么打我啊？打的就是你，胡作非为，愚蠢至极。这一巴掌是让你清醒。刘董，您是不是教训错人了？该教训的是顾潇呀。顾先生可是功勋飞行员，能屈尊来我们公司是我的荣幸。他的作为，我钦佩还来不及，谈何教训？还是刘董，您是。刘董，
您偏袒顾笑，我不服。丽妃，事情经过我已经调查清楚，你盲目自大，行事失度，根本不配担任机长。从今天起，你和刘星元被解聘了。从今天起，你和刘星元被解聘了。刘董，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，求你原谅我，刘董。叔，我错了，你别开除我呀！要怪就怪你们有眼无珠，得罪不该得罪的人。顾笑，从头到尾都是我的错，我真的不能失去这份工作，求你帮我说说情啊，好吗？顾笑，顾总，你原谅我，都是我的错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以后我都听你的。我给过你们机会，是你们自己不珍惜，这个教训是该受。哼，带他们走。刘董，不，叔，不，叔，大家也都散了吧。顾先生，这次多亏了你出手，才避免一场大祸。是我用人失察，管理无方，让你受委屈了。刘董言重了。身为航空工作者，守护航班安全本就是我的职责和信念。至于其他琐事，我并没有放在心上。经过此事，深感惭愧。以我的能力，恐怕无法继续胜任董事长这个职位。我有一事相求，希望你能应允。但说无妨。我想把公司托付给你，请您不要推辞。刘董，这你知道，我对这些并不感兴趣。我知道，但只有您坐镇，我才能真正安心。就当是帮我一个忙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先应下了。太好了。另外，我记得您还是单身，我想为我最得意的徒弟牵个线。我和您的徒弟素未谋面，这不妥吧？师傅，您怎么也不问问我的想法呢？你的徒弟就是赵梦田。没错，梦田，顾先生是真正的航空英雄，人品和能力皆属上乘，能做他的女朋友是你的福分，你可要抓住这份机会啊！梦田，那么你愿意做我女朋友吗？顾晓，其实我已经默默关注你很久了，我愿意做你的女朋友。那以后我不仅守护蓝天，也守护你。呵呵。